好，弟兄姐妹，大家早安。好。再次牵起旁边人的手，上帝祝福你，哈利路亚。上帝赐福大家，感谢主。今天我们再次在主的里面又在见面。今天我要来分享弟兄姐妹非常熟悉的一段经文啊，反正也是觉得我们每次祷告会的时候呢，我们做结束祷告的时候呢，就会来做这样的这个祷告哈，一起这个做结束的祷告啊，就是我们的主祷文啊。有没有人不会背主祷文的？啊，大家都没有啊，大家都已经非常了解，也非常的熟悉这段这个主祷文啊。这是主教导的一个祷告词啊，因为其实我们基督徒刚信主的时候呢，我们也不知道怎么祷告，门徒也是面对这些问题啊，我们不知道怎么祷告啊，所以这个当这个在这个耶稣在复活的时候啊，保罗也是一样啊，保罗这些门徒他们说我们不知道怎么祷告，不是说他们不会祷告啊，那有时候我们里面太多的苦啊，太多的需要哈，那不知道从何祷告起。所以圣灵就用什么说不出来的叹息为我们祷告。所以这个祷告跟前面的不会祷告是不一样的前面耶稣因为他们这些门徒或是跟随他的人这个都为着自己的需要来求都为自己需要来求，所以呢，耶稣就这个来做一个示范。这个教导他们怎么样祷告换句话说，怎么样做一个合神心意的祷告，合神心意的祷告。如果要这个祷告成为上帝喜悦的祷告它也是需要一些功课，而且也是需要一些的次序次序。好，那好不好？我们就背一段背这一段好不好？这个马太福音的第6章第9节到第10节这个我没有给大家在圣经里面在马太福音的第6章的第9节到第10节。好，我们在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我们日用的饮食，今日赐给我们，免我们的债，如同我们免了人的债，不叫我们遇见试探，救我们脱离凶恶。因为国度、权力、荣耀，全是你的，直到永远。阿们。所以呢，他这个主教导我们怎么样祷告他有一个次序他有一个先后先什么呢？我们在天上的父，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这前面这一段就是这个是祷告神那可是我们每一次祷告的时候呢，我们就直接插入在我们的需要上面求神来教导我们怎么祷告。门徒也是这样问：我们怎么祷告呢？主啊，你就为我们祷告吧，你教导我们祷告吧。你来看这个马太福音的第6章，他就讲到有关于说你们一切的需要，天父已经都知道你们只要先求他的国和他的义，这些东西都要加给我们。因为姐妹求神帮助我们，常常有时候不知道怎么祷告好像我们需要很多，我们把我们的神就全部都这个砸下来给我们统统回应我们的祷告。那常常有时候把我们的神当成是阿拉丁神灯这个我是神灯的主人我稍微手下摸一下擦一下，这个从壶子里面水壶里面或是壶里面冒出来一个这个大力士就问我们说：亲爱的主人，你要我为你做什么
那很多人都把上帝当成是这样子。那如果是这样的话，那这个神就不是我们的神了，反而我们就是神的神啊。那其实，在外邦人也是一样，这个他一颗木头啊，一颗木材，然后呢，其中一份是要这个烧柴烧火的哈，另外就剩下一点点了啊，就把这个剩下的这个把它雕刻起来，成为他的神，就膜拜他。神啊，神啊，求你帮助我。所以，如果是这样的话，那我们就是神的神啊！因为创造这个神的，就是出自我们的手，我们的手是万能的，还可以创造这个神明，那我们不就是神的神了吗？啊，所以求神来这个怜悯这些世上的人，很多的人都不太了解他们身处的这个愚蠢的这个地步。求神帮助。好，我们看一下马太福音的第6章第9节开始，他说：“所以你们祷告的时候要这样说：我们在天上的父。”所以你们祷告的时候，耶稣这样的语重心长的这个实实在在的告诉我们，只字不漏的这个告诉我们，你们要这样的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因为什么？只有神的儿女也就是那些重生的人，才能够正确的认识这样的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弟兄姐妹，我们的父是在哪里啊？在天上，我们的父是在天上。既然是在天上，那我们知道，我们祷告的不就是一般的祷告，不就是对着一些人的需要，对着一些人的这个我的对象，不就是人是这位神所以求神来帮助我们让我们先搞清楚我们祷告的对象。很多的时候我们祷告是好像心不在焉的，我不知道给谁祷告，那我这2天我看过一个影片，就是很多的传道人或是很多的一些弟兄姐妹播出来一个主导我们的一段影片。那就是说有一个姐妹好像例行很例行的祷告，就翻那个翻圣经，然后就照着圣经的这个主导文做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从第9节开始念到第10节念完这个念的中间里面，突然神就回应他了就不要吵我正在祷告我们在天上的父，是你叫我天父就对他想说，是你在叫我哎呀，别开玩笑了，我只是照着这个圣经里面的那个词，这个文字来读而已所以弟兄姐妹，常常有时候我们不知道我们祷告的对象如何，好像是心不在焉，是不是？所以求神帮助我们，先把这个对象先搞清楚。如果我们对一个人讲话，当然我们要这个对的是可以的共同的话题如果你跟一个人讲不关他的事情，而且是对象不同的一个人，你会觉得鸡同鸭讲，你会觉得莫名其妙，对不对？你会觉得莫名其妙。弟兄姐妹，搞清楚我们的对象，我们祷告的对象是坐落在天上的那位上帝，不是我们一般的人。平常我们对一些一般的人在讲话的时候呢，好像是这个很客套一样是避重就轻，然后呢就是这个我们就是挑了好的我们就挑了一些经过筛选的，我们就才祷告出来，我们就说出来而已。但是天父不是你心里面想的是什么所思所虑的，天父已经都知道了，所以你就照着你的需要，很真实的祷告神。弟兄姐妹我记得我在年轻还没结婚之前这个我知道我在新店行道会我就被教导说，如果你要找对象，你就很具体的把你的祷告，把你的条件择偶的条件把它写出来。年轻人要注意你要选择这个对象的时候，你具体的把你的条件把它说出来，祷告上帝。
啊，我记得我说要比我高，要比我高，要比我白，要比我白，哎，这个好像就没有想过说要比我年轻啊，没有想象，果然上帝很这个实实在在这个我没说要比我小好几岁，没有比如说这弄了一下啊。这个上帝就很具体的照着我的祷告，给我一个比我大5岁的人，啊，感谢主。所以呢，弟兄姐妹，这个要具体的祷告，哎，不是心不在焉的祷告。年轻人可不可以？可以。可以吗？哦，还是只是要回答我而已哈。你要把很真实的你的情况、你的需要、你的条件，很具体的把它列出来祷告神。当然不是要这个很我觉得上帝还是觉得说什么样的一个最好的伴侣会赐给你啊？那你不要光挑的好的条件，那你自己要照镜子啊。我记得有首歌叫做《阿美阿美》啊哈。我们当中有个叫阿梅的，林胜每次叫他老婆叫阿梅的，感谢主。以前他这个正英他以前是开一个店，就是阿梅这个什么小吃店，对不对？感谢主。这个阿美这个歌曲叫做这个最后一段说这个只要看看自己的长相，对不对？虽然我什么长得不怎么样。然后呢，后来又讲说，看看你自己的长相啊，但是你要看看自己的长相，你也差不多，对不对？所以呢，你不能把这些你自己都达不到一个要求，然后去选择要去要求别人啊，这是我们的祷告啊。所以呢，第一个我们搞清楚我们的对象，而且我们要很具体的把我们的这个需要祷告给神。当然，神的主权啊，他自己会做事。你不要设想说，你把一些你的需要全部列出来了，不管上帝喜不喜悦，都一定会来实现给我，不一定的，上帝会这还是有他的主权的地方。好，我们很快的把它列出来。第一个，我们在天上的父，父在哪里呢？天父在哪里？下一段，就跟那个遥控器，遥控器。遥控器在哪？好，父亲在哪里啊？父母在哪里？哪里就是家，对不对？父亲在哪里？哪里就是家。如果家里面有老人家，那里就是家，对不对？你看，不论在哪个地方，只要父母健在，那个就是家。啊，我记得这个父亲很早的时候，他就去打鱼，但是母亲在家，所以怎么样，我就觉得说，有妈妈在的地方就是家的地方。所以弟兄姐妹，所以呢，我们的赏赐也是在我们的家里面，祝福也是在我们家里面去，然后一切可以安歇的地方都是在家里面去。那换句话说，那我们在天上的父呢？我们在天上的父呢？我们在天上的父就是在天上嘛啊！如果是在天上，那是我们将来要可以安歇的地方，我们灵魂可以安歇的地方。可是很可惜，很多人不认识这位神，所以他们还是一样没办法得到真正的安息，得到真正的满足。所以他们用各样的方式使自己可以来安歇，可以得到满足，但是其实很多的时候是枉费的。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父母在哪里？那里就是家。我记得像我的孩子已经慢慢长大，都在外面这个上学啊，然后呢工作啊实习。我记得我有花将近8年的时间，将近10年的时间，整天就是接送他们到学校去啊。那这个真的很累，一大清早就是要比他们早起来，然后帮他们预备。然后呢，这个便当，然后呢送他们去学校去，我才有自己的时间这样子。那其实每一次去的时候呢，这种心里面百般的就觉得好像是一种折磨，这个很煎熬但是我自己也有年轻过我也有读书过，但是常常有时候我们好像
这个换了一种身份，而且换了脑袋啊，这样子时空一变，我们就不能够去感受这个当下这些有需要的人他们的情况。所以我太太跟我讲说，你不要再埋怨了啊，你这多担待一点嘛。这个孩子接送才几年的时间，以后你会很后悔啊。确实，我真的很后悔了啊。那每次这个大的要去这个，前一段时间他在读中立高中的时候呢，在住在那个五所新村的时候，他就自己走路这样子，自己走到走到这个什么走到这个车站这样子。那可是后来慢慢的，好像他快要毕业的时候呢，我才觉得这个很重要哎。那我就赶快尽量可以的话，我就载他去中立高中，因为每一次这个过到这个高速公路下去就是到中立，转个弯就到中立高中，其实不远的，其实不远啊。那有时候其实我慢慢发现，其实我在送小孩子的时候，还是有一些可以这个蛮安慰的地方啊。可以在车上，有时候我也为他祷告啊，就是每次他们下车之前会为他们祷告祝福这样子。那也会跟他们聊一下这个他们在学校的一些情况怎么样，但是不是每一天这样子。那你看现在他们已经毕业了他们已经读大学了，已经这个实习工作了，那现在没有这个机会了难道还要再生一个，再继续这个接受孩子吗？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所以呢，我在想说，我们现在孩子他就是在外面读书、上班、工作这样子。可是他们总觉得说有爸爸妈妈在的地方还是有家，还是有家。虽然我们现在住的地方不是我们自己的房子我们是一直以来我们都是租房子，那还是家嘛。弟兄姐妹，你的家在哪里？问你自己，你的家在哪里？如果你的家是在天上，那你必须要先你的祷告要很具体、很这个认真的祷告在天上的父。好。我们在天上的父，我们的阿爸父说到我们的父亲如果他真的是我们的父亲，想一想，我们哪一点像我们的父亲呢？好像感觉我们不像父一样，不像天父的孩子一样，感觉好像我们反而我们就是这个浪子好像就是这个流荡的一个闲人我们是流浪汉没有家没有父母。真的多可怜，多可怜！所以弟兄姐妹，我们的家是在天上，而且我们的父亲是那位全能的主宰。所以弟兄姐妹，我们地上的父亲、父母年纪老迈，有一天会离开我们。我们真的是每个人都会经历到这些这个我们都经过的一些失去父母的一个情况真的是非常的难受，非常可怜。像最近岳母他是丧夫之痛一直到现在还没有走出来。我们这些做儿女的用百般的一些耐心、爱心来关照我们岳母但是他的心还是没有得到一个可是慢慢的还是有些慢慢的一些时间是是一个最好的疗效相信神会祝福你们岳母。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所以呢，当我们看到我们的父母离开的时候，心里面好多的难受需要一点时间。我常跟弟兄姐妹讲，我记得我的父亲没有50岁就离开人世了。当时我还没有办法接受我的父亲离开，而且我跟我父亲其实很少互动。我跟我父亲的关系其实那个关系是很薄这样子。平常我懂事以来我的父亲就在外面打鱼工作，我们在家里面相处的机会都很少。他每一次一来的时候呢，就叫我背这个读国语我念错一个字，他会捏我耳朵这样子，转我耳朵，台式、华式、中式这样子。我印象只有这样子而已了那我的父亲真的求神帮助。我说台式、华式，一些年轻人搞不懂。以前我们的电视就是要转台的，用手去转的，不是按钮的。就是中式，就是华式，台式要转很大这样子。所以呢，我的父亲在我印象里面就处罚我而已。但是呢，我还是有一个父亲嘛，再怎么坏，我还是他
我还是他的儿子吧，对不对？当我是知道我的父亲去世之后呢，当下我没有办法回神，我觉得好像父亲还是健在一样的，健在一样。所以有时候父亲离开差不多快半年的时候，我还是走不出来那个阴霾，心里面的一些痛苦。常常我工作的时候呢，就会想着我的父亲，然后呢就悲从什么？悲从中来，对不对？然后呢，人家同事也觉得很莫名其妙，怎么突然就掉眼泪？才前1分钟好好的，后一分钟就怎么就变了一个样子哭哭啼啼的然后呢，我就躲到这个仓库里面，他们都以为我去哪个地方，我被机器绞死绞烂掉了，没有看到身体。原来我是在这个纺织厂的棉花堆里面去躲在那个地方因为我们平常我们要去那个棉花的时候，要去车那个什么那个纺织的时候呢，要把那个一大的原棉把它送到那个搅拌的这些机器这样子。那我刚好是负责那个区块，怎么搞的？这个小黑去哪个地方他甚至被机器搅到里面去了原来我是太痛苦、太伤心了，因为太想念我爸爸然后躲在那个棉花堆里面去，偷偷的哭这样子哭到睡着了这样子所以呢，我们的父亲在天上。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以前也不是上帝的儿女了虽然我们是被创造，按照他的形象被造的，但是我们不认识神，我们是属魔鬼的，对不对？像以前我们是被卖给魔鬼的，很多人不太了解。我们生下来就是做罪的奴仆这很可怜我们一生下来就是卖给罪的，所以我们不做坏事都不行的。所以为什么我们今天一直读书要做好事呢？就是因为我们生下来不是属乎神的。所以呢，当我们在认识神、接受耶稣基督的呢，我们就转卖上帝又把我们赎回来，转让给这位救赎我们的神。所以弟兄姐妹，从此我们就变得是义的奴仆了，我们要侍奉神了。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现在已经搬家了，已经从地上的家搬到什么？搬到天上的家。跟旁边讲，你已经搬家了。真的，我们已经搬到天上了。我们的家，我们的户口都在天上。很多人不了解这个部分不了解这个。所以呢，从前我们已经卖给罪了，做罪的工具，不认识神，反而认贼为什么父？我们常常把一些不该拜的不该这个孝敬的就掏心掏肺的在那里拜，在那里孝敬，结果我们拜也是突然的，拜也是枉然的。求神帮助我们。所以呢，在加拉太书那边讲到，我们既为神的儿子，神就差遣他的儿子的灵，就是圣灵，然后呢，进入我们的心里面，我们就可以称为天父，叫做什么？阿爸父。圣灵住在我们的里面，我们可以很自然的称我们的天父叫做阿爸父。所以呢，我们有2个父亲一个是属地的父亲，一个是属灵的父亲。爸爸妈妈都会离开人世界，但是我们的天父永远存在。阿们。我们的天父坐在天上，他从亘古到永远。弟兄姐妹，你认不认识我们的神呢？所以你在祷告的时候，我们在天上的父，你真的认为天父是你的父亲吗？如果是这样的话，你哪一点像神呢？你哪一点像神呢？你看我生的孩子一定是这样子嘛，一定是长得跟我一样的嘛，至少是形象这样子样子这样子。但是呢，有一个很具体的，就是看不见的，但是很具体的，就是个性嘛，动作嘛。所以，亲爱的弟兄姐妹，我们的父亲，等一下我们讲到这个部分，所以呢，我们如果是祭司，我们是神的儿女他是我们的天父，我们的父亲，但我们就要随时随地的要活出他的形象出来，免得我们不是他的儿子。你会发现说，我的儿子长得好高，2米，我觉得你会觉得很怀疑，这是杜牧师的儿子吗？
一定不是吧？一定是不是、啊？我觉得很怀疑，一定不是啊。他的动作不像一定不是哦，一定不是。我们一定很坚定的会说，这个不是杜牧师的儿子。换句话说，如果他长到2米高，但是他动作很像那个杜牧师一样，这个一定是杜牧师的儿子。求神来帮助。所以既然是我们的父，那我们就要随时，有时候我们要向着他。其实我们感到，我们如果看到我们的天父我们天父讲到说我们的天父是什么等一下我会讲到这个部分第二个讲到愿你的名愿人都尊你的名什么为圣。愿你的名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神的名叫什么？他姓耶，名叫耶和华，是不是？有的人讲说他姓耶，所以难怪耶稣也叫耶稣，对不对？他不是不像我们中国人家，姓杜，他就叫他的姓是叫杜，这个儿子叫做成功，成名成辉成才，点不是的，我们的天父他的名字如果从这个这些神学家所其实真正的这个耶和华的这个上帝的名字它是一种谐音的到现在没有任何人可以很具体的把上帝的名字用口把它表示出来比如说像雅卫我们只能够在一般的一些称呼上面可以稍微领略的可以知道他的知道他的名字，但是我们所说的名字是他背后这个这个名字的背后的意思，那个才是他名字的这个什么本质啦。我们一般是我们说只是称谓上面这个比较顺口比较好听，但是神在称呼他自己或是取名的时候，他不是从这个点来称谓的，他是从他背后中的一些意义来注重的。比如说像雅各，其实在圣经里面讲说雅各是什么呢？它是抓的意思，抓住应许，抓住一些祝福的那个意思所以雅各的名字叫做这个抓。那另外犹大呢？犹大什么呢？犹大叫做什么？赞美的赞美的意思。所以很多的名字我们一般的人是在比较顺口，比较好听可是呢，上帝不是，上帝这个从这个名字的背后中的这个意义，他是比较看重的地方。好，神的名叫什么呢？在圣经里面十分重视人名因为姓名是可以代表一个人的，以及他的特性。刚才我们讲到了雅各这个部分，是抓住的意思。那亚伯拉罕是什么意思呢？以前他叫亚伯兰，上帝就改他的名字叫做亚伯拉罕。亚伯拉罕的名字叫什么？叫做多国之父多国之父。所以的意思就是说，他要许多的国要因他而得祝福。所以以后第二姊妹，如果以后你要取你的儿子的名字要从这个动机来称呼他，不是只有这个好听而已好听而已。好，所以呢，求神帮助在特别是讲到有关于摩西要带领以色列出埃及的时候那个摩西他很怕说，如果他们以色列人问我说，你仗什么权柄你仗什么权柄叫我们可以叫我们可以出去这个埃及呢？是谁呼召你呢？我们怎么介绍我怎么介绍你，向他们介绍你自己呢？神就跟他讲说，我是自有永有的我本来就有，从亘古就到永远所以呢，其实在说我是就是我是所以呢，这句话就代表神没有一个是可以来那个很具体的把上帝的名字他的形象把它显露出来，因为他本来就有，
他没有人可以可以很正确的来称呼他的名字，所以他自己称为他自己是我是，就是我是啊。换句话说是我他就是自有永有的神，自有永有的神啊。所以呢，后来他又讲说我的名啊，这个神他说我是自有永有的，好，然后呢又说我的名啊，这个耶和华是我的名，直到永远。那耶和华其实在这个希腊文或是希伯来文里面，他讲说是雅卫啊，雅卫啊这个部分。那其实，在旧约里面啊，当初也是讲到有关这个神的名比较这个有几个最初有4个名字，第一个叫做神啊，第二个叫做耶和华，第三个叫做全能神，第4个叫做至高者。在旧约当初啊，就是神这个神的名字啊，用这个4个部分来代表。那以后呢，有7个名字7个副名7个副名，哪7个副名呢？第一个你看到，第一个是一起来读一遍，来，耶和华以勒，好，第二个耶和华尼西，好，第3个耶和华拉法，第4个一起来，耶和华拉雅，继续耶和读。华西肯纳，耶和华夏末，所以你会发现，每一个这个名字哈，它都有一些背后的意义啊。比如说像耶和华以勒，就是耶和华的山上必有预备。啊，第二个耶和华尼西，耶和华是旌旗，就是我们的得胜意思啊。第3个耶和华拉法，就是耶和华必能够医治。好，第4个耶和华莱雅，啊，莱雅就是这个耶和华是我的牧者啊。第6耶和华齐根努啊，这个叫做齐根努啊，它这个翻译上面不同啊，齐根努啊，然后呢，齐根努啊，它这个被讲是齐肯纳啊。那耶和华是我的公义，那耶和华夏末啊，就是耶和华的所在。所以呢，你看耶和华的名字啊，所以弟兄姐妹，我们要先要搞清楚，我们祷告的时候呢，我们的天父他是怎么样的人？他是与我们同在的神。耶和华是我们的得胜，所以当我们在祷告的时候呢，你一定要来把这些名字啊，它其中的意思这个背后中的意思要搞清楚，所以你的祷告才不会才不会心不在焉呢。他有那么多的一些能力，他有那么多的一些这个他的本质你祷告的时候，你会发现说你的祷告必蒙垂听，因为上帝就是代表这些应许。可是我们常常有时候忘记，也不了解上帝的名字是什么。我们说耶稣就拿耶稣好了，耶稣是什么？将自己的百姓从罪恶里面就拯救出来。但是你每次祷告的时候，神耶稣你就知道说，耶稣是将自己的百姓从罪恶里面救出来。所以你祷告的时候，我相信就不会像以前那么心不在焉一下。因为前面常常就像我们今天所挂的十字架，你知道十字架怎么来的吗？觉得好看而已嘛。很多人外邦人，他们不信耶稣，他们喜欢戴十字架。但如果你真知道十字架的意义的话，你就不敢戴十字架，你就觉得说，这个深深的不配戴十字架的。就是帮助我们，觉得以色列人对神的名字非常的重视，神的名字神的这个名字它的本尊它的本尊的这就是对本尊的体现。现在我们已经选择了这个殿现在我们这个殿分别为圣，使我的名永在其中这是神说的然后呢，我的眼我的心也必常在那里所以呢，上帝因为圣殿这些以色列人他们盖圣殿之后呢，神自己他就宣告，因为我住在这里，已经选择了分别住在这个殿，分别为圣，使我的名可以永在其中。所以弟兄姐妹这个如果圣殿没有神的名字，没有神的同在，没有这个神的属灵的这个本质在的话其实就是光有一个殿而已。
关于一个这个富丽堂皇的一个这个建筑物而言，那不是没有神的同在，没有神的名字在这里，那也是万万的。所以呢，以色列他们才非常看重神的名字。第二个，我看到为何以色列人要尊他的名呢为圣呢？以色列人为什么要尊他的名为圣呢？啊，古时候的时候，以色列人对神的名字是很尊敬的，啊，他们就是是非常的忌讳，他可以他直接称呼神的名字，啊，神的名字，或者神的就比如说耶和华这个名字，啊，他们真觉得不配，啊，不配，甚至他们要书写一些律法书的时候呢，譬如说他们如果讲到耶和华神的话，是耶和华神的时候，他们要沐浴。洗澡再写。如果只讲到神这个名字呢，神名字啊，他们要洗手，再来写。你知道他非常的尊敬啊，非常的尊敬。那前面我们已经失去了那个尊敬神的名字的那个这个风范啊。我这种是叫好像很不经意的，甚至很不在乎的称呼神的名字，甚至可能妄称神的名字，我们都有可能发生的。所以，如果这一些以色列人对当时的名字是非常的尊敬的不得了的，所以呢，他们也实际上没有任何人也不晓得怎么样如何发音，那个音韵已经避讳了神的名字。比如说刚才我们说的耶和华神，就是有人说真正的名字叫做神的名字叫做雅卫，可是我们这样子说雅卫，我们都不敢称呼他，因为这个名字是太神圣了。太神圣了，就像我们看到一个非常伟大、非常羡慕的一个人，你要直接称呼他的名字，我们都觉得好像很不配哎，我们觉得很不礼貌的意思一样。那你就觉得说，上帝的名字胜过人的名字多少倍啊？所以你就会那个体谅，就会体会那些以色列人或是犹太人的这个律法这个律法师他们这些文士，他们在记圣经的写圣经的时候，他们必须要洗澡，必须要洗手，真的是这样子。所以呢，你知道，好在是说，以前书写这个圣经的人抄写圣经的人，不是只有一个人而已，不是只有一个人而已，他们可以轮流他们平常在写到耶和华的时候呢，就赶快去洗澡，换一个人来接棒。然后呢，写到耶和华的时候，又换另外一个人来接班，这样才能够写下去啊。要不然身体还没有干，衣服那个手还没有干，怎么写圣经呢？所以当时的人真的是非常的对神的名字非常的这个非常的尊敬的。好，第三个，怎么样尊他的名为圣呢？这是我们要做的部分，因为像我们要身体力行。好，所以呢，以前的这个旧约的时候呢，以前的律法师或者祭司他们要在他们的额头上面的帽子上面镶一个宝石或是金牌或那个在额头上面有一块金牌冠在冠冕上面的一个图他们戴一个冠冕这是祭司。那冠冕有一个东西是金片，他们写成是叫做归耶和华为圣，意思就是说，这些祭司不是为自己而献的不是为自己而立的，那是为神的百姓，为自己来连同自己一起来服侍上帝的，所以他们是圣洁的所以呢，我们必须要自洁嘛。如果我们真的要尊他的名为圣，那我们也要成为一个圣洁的人。我们刚才讲到说，我们既然是我们天父的孩子，我们哪一点像神呢？常常我们会要求别人圣洁，但是常常有时候我们却不去要求我们自己，我们却不要求我们自己。所以弟兄姐妹，如果我们要尊他的名为圣，我们先要自洁嘛。所以你祷告的时候，就先又想到一个弟兄得罪你，你就先放下一个弟兄，先同他和好，再来献礼物所以我们的祷告常常有时候祷告的时候，我们就直接单刀的直接切入我们的需要，可是我们先没有做功课，我要先来
放下我的礼物，先找那个对头，先给他和好一下，免得我的祷告就不能够蒙神的喜悦。试着做，弟兄姐妹，是不是？好不好？当你每次祷告的时候，想到别人，不是你可能觉得好像你也不知道有没有对你至少你可以想到你自己对别人有没有好嘛可是还更多的人是你得罪他了，可是你都不知道，所以我们要省察自己。好，如果想到，所以想到一些你可能亏欠人的时候呢，在你祷告之前你就先放下礼物，跟他和好跟他和好。所以平常我们弟兄姐妹都要与人和睦，所以呢，我们要尊他的名为圣。我们先要以自己来做起，先来做起，因为我们是分别为圣的人，分别为圣的人，不是像外邦的人一样，外邦的人一样。好，下一段，愿你的国降临，愿你的旨意行在地上，如同行在天上。神的国临到地上，所以弟兄姐妹，意思是说，愿你的国降临，表示说神的国临到中间，临到这个国家。我们真的需要我们的上帝的国临到中间，因为这个国家有太多些这个背离神的旨意的一些这个行为，背离神的这个行为，大大的得罪上帝，对吧？今天我们面对我们的两岸之间的一些你说两岸称回同一国的人很难吗？同一个种族的人很难吗？就像我是卢凯族我不是因为我是卢凯族，我昧着良心说我不是卢凯族，一样的道理。你说你不是中国人，也许我不特别意识形态。我们虽然不是很赞同共产主义，我也是非常反对共产党可是呢，问题是你的血缘就是中国人嘛，你的血缘就是汉人嘛那你说我不是这个国家，我不是这同一族的。这个就叫昧着良心一样的道理，昧着良心的道理，就是帮助我们。所以呢，像我们的国家，如果放下一些自己的己利放下自己的意识形态自己的私欲，你会发现说，其实你海阔天空的可是常常有时候我们就得罪了神得罪了神你看，有时候很多人就觉得你的祖先在哪里？祖先是从对岸过来的嘛。如果你不是原住民的话，你一定你就是对岸来的嘛你可能只是说先后来不那个而已，先后来的时间不一样所以求神帮助我们，让我们的这些国家这些政治人物能够真的是扪心自问不要昧着良心在那里来从政最大的这个失败最大的这个失败的反而是受害者，反而就是我们的这些人民百姓求神帮助我们所以愿神的国降临在我们的地上让一些不公不义的事情离开台湾，离开全世界。所以弟兄姐妹，好在我们的国不在这里如果你的国在这里，你会发现说你搞不完这些败坏的事情，你就处理不完。看到一些恶人当道，你会觉得哎呀，真的是，你会愤愤不平你会为这些作恶的人心怀不平你的日子会过得很不快乐。弟兄姐妹，求神来怜悯第二个，神的旨意临到，神的旨意临到，神的旨意临到。那讲到，换句话说，我们今天不要我的祷告不要像今天的世人一样这个顶撞神我们今天看到很多人都是顶撞上帝。所以呢，顶撞神，然后把我们自己的需要当最要紧的，最要紧的，这个我们常常会要求别人，可是心里面却远离上帝。所以弟兄姐妹，这不是神的旨意。你会发现说，神的旨意是超过你需要，你的需要反而是最后的，你要先求神的国，你要替别人想一想。这是神的旨意。第二个，神的旨意是什么呢？神的旨意就像江河一样，江河一样。我们的祷告可是却像小小的管子一样，
那你说小小的一个非常大、浩瀚无尽的这个江河，面对一个小小的吸管，管子里面的那个流水，而且你不要设限你的需要嘛，你的祷告嘛，啊，所以你要放宽放大，啊，所以弟兄姐妹，因为你的心意就这么一点点，只是为你的需要祷告，是上帝的心不是，啊，非常像江河一样，他不是只有在乎你的需要，他也在乎所有的人需要。他降这个赐福给恶人，也赐给义人嘛，啊，所以他神不是无偏待人的，啊，无偏待人的。所以信徒的祷告，啊，就是乃是与神同工，啊，就是专一为神的名，啊，就是为神的需要，为神的国荣耀而要成就而来求的。来求，这是上帝美好的旨意。啊，第三个，神的工作原则就是啊，神的心意就是先让属灵的人、属神的人知道啊，要为他们啊，要他们为这个心意祷告啊。然而，神回答我们的回答他们的祷告，成就他们的心意。弟兄姐妹，什么是最这个？只有我们这些属神的人啊。神会让我们了解他的心意，啊，他的这个喜悦的祷告。所以呢，除非我们真了解，我们真明白，啊，要不然我们一直都达不到那个要求。如果不明白神的旨意的话，我们会真的是我们的祷告就像天马行空一样，达不到那个重点，好，就是帮助我们。所以呢，希望我们弟兄姐妹日后在祷告的时候呢，因为我们我们这一段是先来先从第九节开始先来探讨啊，下一次我们会再来分享第十节这个部分比较有关于我们人的需要的部分啊。换句话说，其实祷告里面只有两个阶段啊，或是两个分类的一个祷告啊，一个是属神的对着神的，一个是对着人的部分。那我们先在这边，我们先来探讨，先来分享有关于神的部分。就希望弟兄姐妹在每次祷告的先搞清楚我们的对象。我们在天上，愿人都尊你的名为圣。那如果我们讲到名为圣，他的名为圣，我刚才讲那么多神的名字，那你是不是可以好好的思考一下？你每次祷告的时候，你不是对着一般的人祷告的。一讲到上帝的时候，你确信你的祷告会上帝垂听的，所以你就不会随随便便的祷告了，好不好？我们一起祷告，就是帮助我们啊，让我们真的是尊他的名为圣啊，尊他的名为圣啊，也让神的国早日降临啊，临到我们中间里面。有太多的世界里面不法的事情，我们受过了这些非法的事情啊，这个叫充斥着这些世界各地，我们也是首当其害的。所以呢，我们愿意神的国早日降临，好不好？我们一起同声开口祷告。